中国啊，哇，做了这么多火箭怎么办呢？我偷偷的卖给了俄罗斯。俄罗斯跟这个乌克兰他们的战争仍然持续，然后也经过了一个跨年，所以双方也都要对自己的这个士兵做一些精神上面的喊话。最近呢，被发现这个影片真的超级好笑。这俄罗斯俄乌战争的前线，俄乌战争前线呢，竟然出现这种黄皮肤的面孔，然后呢，这个黄皮肤面孔呢，竟然开始讲中国话。我要先跟大家讲哦，状况是这样：俄罗斯的这个东边哦，最东边确实是有一些亚洲人，确实是有些亚洲人，他面孔呢是跟中国是很类似的。中亚那边的长相啦，他有点是那种蒙古人的长相。可问题是哦，绝对不是长这样子，那个蒙古人长相跟这个中国人长相还是不一样，这个就是中国人的长相，对不对？对，而且还讲中文，哇，那他看来就是南方人的长相啊。结果呢，现在被派到俄乌战争啦，所以说现在俄乌战争现在状况是怎样？就是打到一兵一卒都不见了，所以必须要跟俄罗斯要兵，要跟中国要兵，要借兵借将啊，所以很夸张。中国是正式把手伸到俄乌战争。那很多人就会问啊，那到底为什么那么惨？这件事基本真的太酷了。状况是这样子，昨天跟前天，12月30号跟31号，是这个跨年。对，跨年呢，马上要跨年，就乌克兰送了俄罗斯一个大礼物，在这两天哦，把俄罗斯24辆坦克、37辆装甲车。47门火炮、52架无人机、89枚导弹、77辆后勤补给车，以及3套防空系统，在2天之内全部打掉。这也太厉害，太厉害了吧？这么多哎！然后俄罗斯、乌克兰靠欧兰说是靠无人机打掉的。你信吗？不信啦，打掉这么多，靠70架无人机办得到？这加起来就不止70了。对啊，对不对？对啊。这加起来就不止70，你怎么靠70架无人机去打那么多？那所以嘞，而且乌克兰是不是一直都有无人机？对，你过去有这么大的战损吗？在两天之内这么大的战损？没有嘛？对，这一个礼拜最大的变化是什么？F-16到了乌克兰吗？这个礼拜新加入的变数就是 F-16，就是世代战机进入战场嘛。好厉害！而且显然，美国的世代战机是跟苏联跟中国的世代战机概念完全不一样嘛，如入无人之地嘛。赞哦！我蛮喜欢的 F-16，中国苏凯30、35、32都被打下来打假的啊。可是美国、俄罗斯、乌克兰这次是一架都没被打下来。换句话说，美国4代或4.5代战机的逆中能力，跟中国跟俄罗斯是完全不同概念嘛。对。这一定是战斗机飞到人家基地里面才有可能打那么多嘛？你问宇将军，宇将军走了，无人机可以打掉24辆坦克吗？装甲车吗？对不对？对。所以这东西唯一的变化，我大胆推测就是 F-16进展嘛。那俄罗斯呢也不甘示弱，派了90架进去，在1月1号反击，就90架无人机，乌克兰打掉87架。好拉差哦。87%被打下来。对。所以这场俄乌战争哦，真的坦白讲。我认为啦 ，F-16 进入到这边的时候，真的会有造成决定性的改变。